是。从死记哦，不能动哦，做到动哦。这个是最早款的步星777A，最早是在日本哦，日本做的哦。看着哦，Made in Japan哦。这款它的引擎哦，它的马达全部好好的哦，没有生锈哦。只是它的系统要 update 一下，没10多年了，差不多有12、13年。只是它的气棒这个棒吹气吹不出来，其他全部好好。等一下还要再去做一台，11点半了，礼拜天做2台，我今年装改了啊，试完机要装改了啊。做完模拟我们是认真的哦，没好笑的哦。